今天不出海，今天过来海边的浅滩放一下网，抓点新鲜的鱼回去吃。有好多阿姨在那里挖螺了，等一下我们放完网也在那里挖螺，挖点花甲回去吃。我就带了2张渔网，虽然不是很长，但是抓够吃就行了。这个可是新网哦，我花巨资买的，不能抓到多少鱼。来吧，给我来吧。小浪，你站在这里别动，我拉到这边去放就行了。那我这个网下的有点轻松，辛苦点的是走过去下网的人，因为在水里面走会有点累，有点吃力的。丁哥下网了，把这个网的一头绑在这个棍子里面，就可以解放双手了。回来的路上发现滩涂上好多毛螺，跟我的，这里又有一个，都是被浪冲上来的。诶，前面还有2个，这里一下子捡了4、5个了。这个最大个，我看见了一个带子螺，这个就是带子螺的螺眼来的。诶，趁水了，给它挖出来，看这个螺眼应该也还行。哟，吓我一跳，刚碰水的，挖它2边哦。哎呦，别碰我脸上哦。诶，个头还可以哦。还行吧，能吃啦，不是很大个，但是也还可以啦。动一下海放手。碰水了，它里面好多水啊！哇，吃了满肚子的水。没水了，让它丢在这里，慢慢吸饱水，再过来喷。诶，这个是哦，毛螺来的，踩到一个带子螺的，拔出来。哇，真的是哦，被我脚踩的。踩了好多泥巴进去了。又来一个毛螺，都舍不得去挖花甲了，捡了好多个毛螺了。这一个毛螺大个啊，蒙壳了。这个毛螺握沙了，这个是毛螺眼哦，它已经握了，就长这个样子。还挺大个的。还没挖一会就挖了这么多了。天已经黑了，等一下就可以下去收网了，也挺多的了，几餐都吃不完了，等一下还有鱼呢。潮水已经涨到我这里了，所以要收完网再回去解了。收吧收吧，不然潮水涨上来的话，衣服都得湿了。3毛，最害怕3毛鱼了，就给我抓到了。它的毒性很强的，前面还有一条，这里，不过也挺好吃的。这一块位置就玩到几条鱼了，我就得垫着脚收网了。这个浪差点冲湿我的衣服。河童，掉了。哎呦，最那行了，垫脚都快没用了。哎呦，赶紧收网回去了，水开了，简单做一个晚饭。花甲直接倒锅里面煮开，不用加水。还有好几条黄鱼，就拿来香煎了，香煎的黄鱼最好吃了。在海边哦，只要勤快，基本每天都有海鲜吃的。4条虾，这一次抓的鱼还算是少了，之前我每次去抓都抓很多的。这个虾的幼稚就是好吃，可惜就抓了2条，没能实现海虾自由了。这个黄鱼拿着啃，煎起来酥脆酥脆的。鱼翅都能给它整个吃了，吃完再喝口汤，真的是绝配啊！
最喜欢钓金嘴鱼了，特别现在是金嘴鱼的季节哦，金嘴鱼多到放浪，一竿就能钓上5、6条。他们已经在钓了，我玩一下哈宝，等会再钓的。钓金嘴鱼用这种浮漂竿哦，因为金嘴鱼都在水面游行的，所以得用这种浮漂钩才比较好钓。饵料已经挂好的啦，我们先给它抛下去。嘿，能抛多远是多远哦，因为抛太靠近岸边的话，那个浪会打上来的。在这里等一会，哎呦，好像中了，才刚抛下去就中了1条了。等一会吧，多几条再一起收了。他们几个又上鱼了，中了几条了，我也收了，摸到有点震动了，好像有4、5条在里面哦，远远看的有点像4、5条。哦，就只有2条了，刚刚远远看的有4、5条了嘞，给它跑了，收的过程中还跑掉了。老弟在那边钓沙金鱼，我们几个钓这种金嘴鱼，他钓沙金鱼。大哥他们都在钓了好多了，在收个不停的。今天金嘴鱼稍微少一点。这个饵料都不用挂的嘞，还有好多个，直接抛下去吧，我也懒得挂了。嘿，力气太小了，抛的不是很远，就这样了。快来吃点东西，饿了。哇，等了有2分钟了，看一下这2分钟能中几条。拉的还挺重的，有震动感哦，应该有好多条了。又是2条，怎么都没有4条的。大哥他们都钓了一竿都是4、5条的，也有可能是我刚刚都没有换那个饵料，钓的有点少，直接把那个饵料给换了。虽然我钓的不多，但是大哥他们钓的多，你看一会就钓了半桶了。新鲜的就是透透的，好看。坐。咦，应该有很多鱼了，这么陡。这一竿最少有3、4条在里面，一般鱼越多的话，它就越陡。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哎呦，7条还算可以吧？小曼，你钓的没我多吧？哎呦，这要走呀！钓了27条哦，哎呀，对兵哥钓了7条，哇塞，感觉钓7条好过瘾啊！我又卖了哈。这种金桔它跟鹤胗长得挺像的，这里都是尖尖的，但是人家鹤胗，人家那个是针是嘴巴来的，这个就相当于是下巴了。而且鹤胗它长得好大条的，有几斤重的。嘿，钓这个尖嘴鱼哦，最重要的是给它抛的远远的，抛的越远，中的鱼就越多。去收它，看一下这次能不能上几条了。3条，进步了一点点，终于收到3条了。这种金嘴鱼啊，它其实可以晒鱼干的哦。它晒鱼干的话，跟那个沙金鱼干的口感差不多的，都是一样好吃的。看一下今天能不能钓多点，如果钓多点的话，打算拿一点回去晒鱼干吃。太阳没那么晒了，钓鱼最合适了。今天来的太早了，晒得黑了一圈了。大哥他们说太晚了，晚上天黑的话都没有金嘴鱼的，所以我们打算收钩哦，收钩回家了。看一下谁钓的多，这4条还挺大条的。他们2条、3条，没有他的还多，他5条，多了我1条。我就之前要把这个垃圾给收掉先。上海边你要收干净哦。今天一共钓了满满2盘的金嘴鱼哦，准备拿1盘来炸，拿1盘来煲汤。太饿了，等不了他们了，我就先开吃了。先吃这个炸的，汤还在煲呢。炸的酥脆酥脆的，就跟零食一样，好好吃。大哥已经把里面的鱼刺给剔掉了啦，所以里面没有刺了，直接吃掉就可以了。外酥里嫩的。今天好多人一起钓鱼的，但是菜还没做好呢，等下做好的话叫他们一起过来吃饭的。反正吃一点垫肚子，汤已经好了。来啦，过来吃饭了，人都到齐了。新鲜的鱼煮出来的汤就是好喝。